OK，大家好，麦克王今天又来直播了。那昨天介绍的是 Concept Two 的那个滑雪机，好，今天介绍的是 Concept Two 的划船机，好，划船机。在麦克王这边的那个划船机呢，这个是一型的 Model 一，哦，Model 一，这个是一型的，就是原则上它这个划船机呢是它有分。Model D 跟 Model 一，这个是麦克王，这个是最新款的，好，最新款的。因为像Model D 跟 Model 一的差别呢，大致跟各位稍微介绍一下。好，Model 一的这个链子，好，链子就是它拉的这个链子，这个地方它是封闭式的。那在以前那个 D 式的话，它这边是开放式的，开放式比较，怎么讲，就是会有一些灰尘可能会卡进去。的话会绑上起来会比较方便一点。那划船机本身呢，它是靠那个风扇，风扇提供那个阻力的。那划船机跟滑雪机也是一样，它都有那个阻力，有阻力可以调整，这边还一样有阻力的拨杆可以调整。那 Model 一的整个架子的高度会比 Model D 稍微高一点，然后这个本身这个支架部分它是整片式的，那 Model D 的话它是支架是镂空式的，原则上差异性并不大啦，然后座位稍微高一点。那现在的表大部分都是PM5，好，就跟那个滑雪机是一样的方式。那原则上呢，划船机它又叫侧弓移那原则上它是模拟那个西式划船的动作。那原则上它室内的模拟的动作跟西式划船真正在西式划船的动作差不多。好，那它原则上是可以有输出一些功率。等一下麦克王会把它移过来这边看一下表头。那它的好处就是它在滑动的过程之中呢，整个身体用到的肌肉比例非常高，比滑雪机再稍微高一点，好，等一下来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好，那原则上就是说，在划船的时候呢，它的这样应该听得到了哈。划船的时候，它原则上这个。划船机它一样可以连接心跳带，跟这个它的面板去结合，我先示范一下怎么滑好了，好，等一下再来给大家看面板。好，它一样有一个脚踏的位置，然后有个拉带把它拉好，把它拉好。那原则上在拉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像。滑雪机，一样，可以只先做手的感觉，先拉开手的感觉，这样也是一种方法，好，慢慢的我们身体带到前面之后，我们靠腿的力量，腿踢手拉，身体可以略微后倾，大概15度左右，不要太多，因为太多之后你就失去那个平衡，你再进入下一个滑的时候就比较不稳定，那原则上，在这样滑动的过程之中，手拉的时候，肱二头肌会用到，原则上往前的时候，三角也是往前提啦，那肩胛也是相关的肌肉也是提供一个稳定，那往后拉的时候，后背肌也会用到，腿蹬那就不用讲了，股四头、股二头，你的臀大肌。它也做一个翻身的动作，腹肌，腹内外斜肌，它有支持你的躯干稳定，滑的时候原则上尽量保持这个握把是跟这个链条是水平的，尽量保持水平的。那你说我滑进来带一点这样的波浪有没有关系？其实也没什么关系，但是原则上尽量是保持水平的，尽量保持水平。腿伸直之后微弯，千万不要让变成这样伸直，这样锁死不太好，让膝盖锁死不太好。那原则上就是反复的操作这样的动作，
啊。OK 吗？那一般建议，老师建议说，那个男孩子要拨感要拨到4到5了。我个人是觉得4到5是有点硬，4到5是有点硬。那给大家看一下那个表头的位置，好了，来介绍一下表头的位置。这样应该可以看得比较清楚。好，镜头可以 zoom in。好，原则上在这个划船机的面板上面，我可以看到它其实是中文的菜单哈，是不会有任何使用上障碍的问题，不用使用上障碍的问题。然后它原则上也是可以像滑雪机一样连接心跳表，这很方便。好，连进去之后，它就会稍微侦测一下，后面有一个灯哈，有没有看到？后面有个灯。它有个灯号，它其实是会侦测，出来了，有没有这边？好，这样选择，好确认，所以它现在连接到我的心跳表了，连接到我的心跳表。我心跳表现在是看一下，99、105，好，原则上是没有什么差别的，原则上没有差别，好，那其实确认选择，好，它就连接进去了，好，它就有一个心跳符号，有没有？心跳符号在这边。那它里面可以选择非常多东西，那如果你其实不会用的话，其实有没有告诉你一个实用的工具是什么？大家看一下，好，其实也没什么，调一下你的日期时间，所以使用上是还蛮便利的，因为都是用中文的哈。那信息的部分，它从划船机，直接滑停，不用按任何按钮，它都会有一个概述的。让你了解到划船机使用的一个方式，然后 PM5的表头是什么，然后它的怎么使用的一些内容，然后都会在上面，所以使用起来其实非常的防呆，非常防呆，甚至连怎么划船，怎么划船，它的顺序是怎么样，然后看技巧，它会有个动画，连这个动画都会有，连这个动画都会有，其实还蛮特别的，这个可以参考看看，这个其实蛮好玩的。然后下面的话就是它要告诉你一些游戏啊，比赛一些状况，然后心跳的速率，它可以告诉你可以连接的码表跟心跳是什么，基本上是这样。然后一般来讲，我们西式划船的比赛，它是用2000米，2000公尺，2000公尺。所以你会看到标准列表里面有2000公尺、5000公尺，这样的方式去进行，那我之前都是，大概只有500，用500公尺的方式去做一个训练，未来我们是做一个训练。它原则上如果用间歇，用间歇的话，其实是还蛮方便的，然后这样子表头，看得到表头吗？你可以看得到的哈，但是会不会卡到？表头的位置，所以有人警告我说不要太激烈哈，到底没人看得到，靠近点。它没办法转向，它没办法转向，它原则上就是等一下来试滑一下这样表头看得到吗？好，看不到，没关系。
那我就直接滑整个就好了。来试试看哈。心跳表这样连着之后，固定好脚绳。啊，这个滑艇，你们这样可以选择训练。它在这旁边有很多单位可以看，好，单位有你的功率啦，然后瓦特的方式，好，或多小时，1小时消耗的卡路里，好，消耗卡路里，试试看哈。这样滑呢，1798卡，哦，这样子的强度，如果滑1小时的话，如果滑1小时，哦，相当强了。你看我心跳才滑了几下而已，哦，心跳马上打上来了，哦，其实1000多卡其实相当高了，哦，但是你不可能用那个速度滑了，哈、哦，不会用那个速度滑。然后可以试500公尺，500公尺，原则上就是说。我之前大概是滑1分37，最好的时候，1分37，哦，那时候滑真的是会暴毙，哦，你看啊。哦，这样子强度1分34，哦，我心跳已经来到159，哦，心肺太差，哦。它其实这样强度就相当强了，好，这样强度相当强，它可以当做能量系统，哇，这个可以非常好的一个训练方式，哈，非常好的一个训练方式。这样可以看到整个身体，这样再滑一下，好，试试看。我们在滑的时候还是尽量保持姿势的稳定啊，哈。当然，如果你说要把力量要出来，哦，拨感要做到，好，我现在拨到5，好，拨到5。好。没办法，啊，到130，到1分30，到1分30的强度，哇，让心跳来到了166，166，哇，很短时间，哦，很短时间，他心跳的那个就打上来了，哦，划船机。划船机，非常好的训练器材，好，一样也是曹代新代理的哈，曹代新代理的，好，非常好的器材。OK， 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
好，OK，今天就到这边，谢谢大家。